本，否则就是坐在这儿想死了也想。这时吴志国坐不住了，听见了吗？跟日本人说去，这么弄怎么可能有结果？ 可就在这时，一本带血的母本被武田扔到了桌子上。很快，密报被破译了出来，众人也明白过来，百草堂集会这个消息仅他们5人知晓，那么内鬼自然就在他们几人之中。王处长此时也下了最后通牒：鬼不显身，没有人能走出这。然而此时，顾小梦却不合时宜地笑了出来。吴大队长看过电玩，娘们投我眼前了。 不是我，真不是我。我知道你的手段是生不如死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层层迷雾下，到底谁才是真正的鬼？这是李冰冰拍过尺度最大的戏，被她称为一辈子也走不出的阴影。她正在被武田进行2